见任我展翅高飞。谁说那是天真的雨？写下灿烂的诗篇，不管有多么疲倦，朝来朝往世界多变迁，迎接光辉岁月，为他一生奉献。我是爱分享工作的小杰七，喜欢我的影片可以在 YouTube、 Facebook 小杰官网订阅或按赞。